听时几缕光阴，辨识世间美味。我是啾啾，欢迎来到时光时味。今天咱们要来做一款又脆又软糯的红豆沙糯米饼。首先准备90克红豆沙，将它平均分成6等份，挨个揉成圆球，搁在一旁备用。接着我们在碗中加入80克糯米粉、10克木薯淀粉、15克植物油以及20克白糖，稍微搅拌均匀，然后加入80克开水，用刮刀将它们搅拌成一个粘稠的面团。接着在案板上撒上一些糯米粉，将面团转移到案板上，反复的折叠揉捏，最后整成长条形，切割成6等份，将每一份都揉成圆球，然后取出其中一份，轻轻按压，用手捏起面团一侧，一边旋转一边按压边缘，最后我们得到一个中间厚边缘薄的面片。包入一颗红豆沙球，将收口捏紧，然后略作整形，每一份面团都做相同处理。全部处理好以后，我们取出一份面团，轻轻按压，再用擀面杖将它擀成约为1厘米左右厚度的圆饼，接着就可以上锅煎制。锅中刷入一些植物油，开启中火，放入擀好的糯米饼，期间记得及时翻面，以免上色过深。煎至两面金黄就可以出锅。这款糯米饼外表有些脆，内部则是软糯香甜，新鲜煎制出来的时候口感和味道最好，动手试试吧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以及分享。我是啾啾，我们下次见。